还是9分分差了，比较有保障的。登哥扣回来，面对夹击自己抛，登哥拿到30分。现在啊，登哥还能得分。祖巴茨今天啊是4罚全丢呀，但人抢断了，他也在。哦，现在是老康利是替的吉林秦佐，对，这样在场上别再出失误。哎，现在呢，森狼没有护框高度，看看登哥，登哥打里德，造成犯规。看看新郎的进攻是不是反而因此能有所好转呢？是，过去这几回合呢，有戈贝尔的存在，爱德华兹呢往里去呢也不好去，然后呢摆脱邓恩呢一直摆脱不掉。但是我觉得戈贝尔下场呢，其实让登哥就有了更多的进攻创造的机会。他一可以自己持球突破，二他可以去更好的带动祖巴茨，因为祖巴茨现在就有篮下的绝对身高优势。没错，所以呢产生了一个新的博弈。是进攻上，其实他的底角的3分球命中率是40%。对他底角已经是在比较好的区域了。是。兰德尔还打祖巴茨，这场上有博格丹啊，新郎一直打不到博格丹那儿。哎呀，太勉强，太勉强了，真的是啊，老是莽一个，右手拧麻花啊。嘿，漂亮，登哥。哎呦，登哥真的是啊，化腐朽为神奇。确实有过可能更辉煌的一些常规赛表现，但莱纳德季后赛有过2个冠军，但是呢，就2个人的比赛风格上来讲，他能显然创造力是更强的呢。就从登哥这2次进攻，虽然之前邓恩没中啊，但是你能看到在场上形势发生这样的变化之后，登哥的创造让几乎走到尽头的快船队又活了，是102平，快船打了个9比0。本来因为体能啊方方面面快被压垮的时候呢，生生的现在呀要从这个里边坐起来。这个哨略晚，但是快船没有挑战了。第2罚稳稳罚中，布拉克之前在登哥身上吃过2次亏。登哥点到康利，是比我还老的同志啊！李德不在了，我就是找康利。走左路，减速传出来，博格丹，后仰2分投中，邓恩破坏了爱德华兹的接球，爱德华兹重新来运，去找麦丹，麦丹关键时刻来终结，这球有点远，进攻篮板，麦丹再传出来，老康利再传给到底角，里德，纳兹里德投进了，哎呦，爱德华兹关键时刻找到了命中第5记的里德，老康利突破之后。连续的分球，爱德华兹多一次传球给到里德，关键助攻。里德登哥拉开特步再加速，要2分，快2分，明确的给了快2分。这样你等你罚球的时候我再换。发到了麦丹手里，没犯啊，还是先抢啊！好家伙，先抢一下。4.8秒啊！祖巴茨回来了。而且呢，你持球球员接到球之后，对方是严防死守，往前传，直接传丢了，被麦丹直接破坏了。但是这出界了，麦丹出界了，前场球。对，我们来看看啊，3.5秒没有暂停，3分的分差。登哥自己来，转身没有投中，3分球啊！时间消耗结束了。